明爱医院重建计划是将目前设在四座大楼内的服务集中在一起，方便市民之余，亦都提供更多更优质的服务。在原址重置的真的华明楼，一层十二层高的大楼，它会有一系列的非住院的服务，包括日间手术、专科门诊、眼科中心等等。另外都会有260张病床，就作为复康和疗养作用。另外也有老人科的日间医院，名额由40个增加到60个，每年大概15000位老人家接受治疗。我们也会建立两条连接桥，就将新大楼和我们原有的急症大楼和行政大楼连接起来，升降机的数目比原有的数目增加一倍以上。眼科诊症室的数目将会由现时的12间增加至20间，我们会引入一批先进的仪器，继续为市民提供优质的眼科服务。而新的日间手术中心将会有3间手术室，其中2间眼科手术室除了白内障手术，我们会发展日间视网膜手术，希望能够缩减病人轮候眼科手术的时间。深水埗区面对人口增加和老化的问题，新大楼的专科门诊将会提供70间诊症室，加上家庭医学门诊、抽血中心和电子图表诊断部服务，去应付不断上升的需求。新大楼有更大的空间，比物理治疗部添置更多先进的仪器，加上舒适的环境，令病人可以得到更全面的治疗。新大楼入伙之后，现在的华安楼、怀德楼和环楼都会拆卸，改为复康的原地和户外园景。而医院通道和出入口都会改善工程，希望能够为深水埗区的市民和同事制造一个更加理想的医疗和工作的环境。